护理人员评估病患发生其呼吸音正常，但在心尖处舒张期听到杂音，病患最可能有下列何种健康问题：A. 声貌瓣狭窄 ；B. 三尖瓣狭窄；C. 声貌瓣逆流；D. 三尖瓣逆流。这题我们先来看关键字，关键字就是心尖处。好，心尖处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呼吸音是在这个左心的地方啊。左心跟什么瓣膜有关？跟声貌瓣有关。哦，所以我们 B 和 D 就可以先删掉。然后接下来我们看舒张期有杂音，这是第二个关键字。舒张期有杂音，代表说，是心房通过狭窄的瓣膜导致有杂音。舒张期就是我的心室，正在放松，放松要干嘛？要装血啊。那谁给这个心室装血？但是心房啊。那心房要给心室装血，但是心房的前面那扇门狭窄了，所以通过的时候有杂音。所以我们要选的选项就是 A 声貌瓣狭窄因为在这个左心，然后又是瓣膜狭窄，所以我们选 A。那我们看一下其他选项 ，B 基本上呢，它是在这个第四肋间处才可以听到这个杂音，然后它的杂音呢，基本上跟这个声貌瓣狭窄很像，都是这个心枢期有杂音，但是它不是在心尖处，它是在第四肋间处产生杂音的原理跟这个声貌瓣狭窄大同小异。那 C 的话，声貌瓣逆流是在这个收缩全期心杂音它是收缩全期心杂音，它是收缩期的时候才会有杂音，主要是因为我收缩的时候，我血液回流到我们的心房导致的收缩的时候回流到心房导致这个杂音。猪三尖瓣逆流主要是心缩期有杂音，心缩期有杂音就是跟这个声貌瓣逆流很像都是这个收缩期有杂音这样子。那但是呢，它也是不在心尖处它是在这个第四肋间处所以这题答案就 A。